还是走这边吧。来，自己下来。可是人家不敢啊。哈哈，这边可以走。要你管！你是谁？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啊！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好怕怕！哎呀，我还是赶紧跑吧。多少？打你！坏人！谁让你给我捡这么丑的？去捡回来！来，妈妈背。上来，手给我。哎呀，坐稳了啊！好。妈妈真好。开饭了！我来了！小黑，求求你再表演一次！哎，真拿你没办法，这可是最后一次了。那这样满足了吧？哎呀！你要干啥？嘿嘿，你说呢？不要！我死也不洗澡！哎呀，我卡住了！快来救救我呀！我跳！哎呀，人家就想睡个觉嘛！哼，我继续睡。Sorry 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喵了个咪的 ！Sorry， 我也不是故意的。大笨狗，别睡了，起来嗨！滚蛋！你给我滚蛋！抱抱！好。压死我了！哎呀，我不行了。哥们儿，撑着点，我来帮你。妹子，你是救我还是害我呀？天黑了，都小心着点啊！哎呀！都赶紧走，笑啥笑？原来逗逼犯病根本停不下来啊！当，火龙果我要发江湖征集令，小伙伴们注意喽！你们家的宠物都有什么奇葩睡姿呢？快来满足一下大家的偷窥欲吧！投稿到我的微信，让本宫我细细挑选。呜呼哈哈，笑完了吧？别忘了狠戳下面，快订阅我们的节目哦！下周五见，不见不散，么么哒。
觉睡不到自然醒，看投稿看到眼抽筋儿的萌萌新一线主持火龙果。最近的投稿真是太多了，小伙伴们热情的很呐，哈哈！看看这位网友家的大毛，人模人样的，竟然在马桶上上厕所，这姿势这么销魂。我说白娘子修炼1000年才幻化成人，这些小动物还多大一点儿啊，纷纷都成精了，太牛了有木有？佩服佩服。这么窄的，我怎么进啊？管他呢，我冲！这后门太窄了。让我掐指一算，哎呀，太简单了，我就是传说中的学霸。让你看看什么才是最省劲儿的下楼方法。不就是趴着吗？我也会。小猫来一起洗澡吧。救命啊救命啊！我才不要洗澡澡。你要不要一起来洗澡呀？你还等什么呢？赶紧脱光光呀！来来来，顶好啊！1分钟不掉就给你吃。哎，这是干啥呢？这辣条你不吃我吃了。喵的，谁踩我？肯定是你。这么嚣张的，竟敢占我的位儿！小黑接球。好嘞，你是要跟我玩吗？我是要睡觉。这样还想跟我斗？哎呀呀，好香啊！我要吃一个。咦，我拿到了。哎呦，哎呀，别把大黑狗吵醒了。哎，谁？你睡着了，我吃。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咦，哪里来的杀气？到，哈哈哈哈！你这个胆小鬼！哈哈，你们可不要羡慕呀！大黄上，放心吧，交给我。谁的狗这么流氓？来来来，帮帮忙！拿开你的脏手，臭流氓！来吧来吧，别害羞啊！先生是想选太子还是选誉王？我想选你。混蛋，别挡我看电视！靖王殿下，麒麟座。哎呀，吵死了，声音关小点儿。不睡就滚！这些小宠物真是让人又爱又恨呐。比如说火龙果我总是到处撒尿，妈妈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我现在都木有好吃的了，我已哭晕在厕所。小伙伴们，你家的宠物都做过什么让你生气的事情呢？快来在评论区留言吧，有啥不开心的说出来，让我们开心开心。上期节目最后我说订阅了立马就脱光，光棍节过了，不知道你们脱光了没？反正我是脱光了，哈哈！你们也别闲着，
见，么么哒。